今天花55块钱时间烤牛肉自由啊，牛舌还有各种牛肉啊，都通通不限量畅吃的。这个价格啊，还可以畅吃牛肠、鸡中翅这些，还有鱿鱼，真的是可以爽翻哦。沪上自助哪家强？有牛皮你尝一尝。今天我来到静安区的延长路啊，这里新开了一家烤肉自助啊。这家店在闵行区的话，它是属于一个必吃榜的啊。他们这家店原价是86元一位啊，然后我在直播间抢了他们家55块钱一个人的。那今天我们就去尝尝这家必吃榜到底怎么样 ，Let's go！ 这好像来到了闸北公园啊，这个地方其实以前算是闸北区啊。看到一只喵喵在晒太阳哎。江山就是人民，人民就是江山。4个大字，闸北公园还是非常适合逛一逛的啊。在里面压马路蛮好的。到了，就是这家沿海有烤肉店，它的旁边居然是我之前去过的齐齐哈尔烤肉。今天写歌来的是最早的，这是我们今天的位置，它是有这种露营风啊，然后里面是那种糖吃的，环境还不错。位置的话跟那个旁边的齐齐哈尔差不多大小。这边的话是它的一些自取的肉类啊，这边是小菜，各种小菜都有。下面的话就是一些腌的萝卜和泡菜之类的。这边是它的饮料区，它左边芬达是免费的，右边那些酒水全都是要收费的。他们家这里还有南瓜粥可以畅饮啊。现在在帮我们上这个调料。除了这些自取区啊，他家还可以扫码点。它这免费的区域就是有一些葱饼啊、海带汤、鸡蛋这些泡菜饼、大酱汤。收费的话就是从这个辛拉面开始，下面都是要钱的。现在我们拿了一部分，咱们直接开灶啊。他火也来了，写哥开始吃吧。他这一份的话是有6片啊。然后刚刚问了一下他那个店家，就是如果排队的话，限时100分钟；如果不排队的话，就是你坐在这坐到天荒地老都没事。开始分一下作案工具啊。烟灰缸。哦，这是那个小碗吗？把这些全部收掉了。这是烟灰缸。这个感觉其实跟鼎鼎牛差不多，它还有那个海带汤。你要想喝的话，可以扫码点。以前跟韩刚去吃鼎鼎牛，他都是喝4碗海带汤，6瓶雪菲力。这个牛舌都已经烤好了。你其实只要过了12点以后，下午1、2点是没有人来的，因为过饭点。过饭点了嘛？对。他们来的好早啊，他们11点多就开始来了，全都是大片的牛舌。然后它的调料的话是有3种，一个油，一个干料，还有一个烤肉酱啊。开灶吧，今天还没吃饭呢。哇，芥末。感觉好久没有吃自助了，就吃个自助还是很爽的。操你妈的！昨天吃的是自助火锅，今天吃的是自助烤肉，不一样。2个都是自助，你跟我说好久没吃自助，我看你了。咱这烤肉酱这个酱料还挺好。对呀。昨天我们吃的那一家59块钱可以吃2家，我操，太牛逼了。牛逼，我操。这里面真没有嚼劲。接下来烤啥？烤个肥牛吧。哎，有什么烤什么，我操，管他呢。写个说法就是不一样，就是放荡不羁的那种。有看这个发型就知道了。这个是辣的上脑。你笑啥？一个一片片放，一个直接倒扣。直接倒扣就行了呀，直接倒扣就完事儿了。一开始这个券没有这家店，只有3家，然后后面他又新增了这个静安区的店。就近原则。就近原则。像他这个他都不需要刷油啊，因为他都调过味的。谢谢老段啊，老段真好。来一口这个辣的牛上脑，他这家店蛮好的。韩国街那家店我记得是比较闷的那种室内的环境，就可能这个环境就乌烟瘴气的。但这家店有这个外面坐着的，就很舒服，空气很好啊。得一口。这个牛上脑烤久的时候有点干吧。他们家饮料只有这个芬达是免费的，其他都要收费，这一点不太好。再后来给点免费的矿泉水啥的。这个是它的一个新的调料汁啊，然后蘸一下尝尝。本来这两个它不配有。这是芥末味道，有点清爽的那种感觉。对，它芥末调的挺好。这个是牛里脊。哇，猪肉好嫩啊。它外面焦的呀，里面是嫩的。让我想起来那个，我们是进化人口，为啥进化？带生的。啥意思？吃全熟行不行？我们是进化的人，这不是山顶洞人时期。能不能吃全熟？这已经全熟了，这个牛里脊好吃了，特别嫩。这是它的南瓜粥，它这个就跟外面那种单点的那种烤肉店是差不多的，口感非常细腻，微微有点甜甜的味道。这个是牛肋条。来啊，哥哥。给我来一碗，4碗5碗。我也要一碗。5个呀。那就4个。那不要钱。海带汤不要钱，这就好了。但是它里面的辛拉面是要钱的。什么肉吃不饱，你得吃拉面。所以说呀。这让我想起来那个，谁点的主食？又一个牛肋条暴扣。谁点的主食啊？吃肉一样能吃饱，把主食撤了。
接着烤这个牛肋条，烤完这个之后让它换个盘子，这个盘子已经有点稍微糊了要。等一下可以帮我们换个盘吗？啊，好，谢谢啊。直接把它铲下来就好了。好的，他们家还有这个海盐胡椒啊，来有请老段。这个是牛肋条，这肋条肉吃的可以，挺弹牙的。还缩血。这都是在烤一锅的牛舌，今天是怼了牛魔坑了。这又烤了一大堆牛舌，哎，让我想起白毛的，没虾，老板，没虾。还有这个水萝卜也挺。这一片水萝卜，挺清口的。这个就是他们家的海带汤，有的是里面有这个肉没有海带，有的是只有海带没有肉，没有分均匀。没有分得很均匀。他这个没给勺，直接逮着喝，哇，真的是海带汤的味道。咋的？海带汤不是海带汤的味道，你还能喝出鱿鱼汤的味道。这个汤比芬达好喝太多了。黑椒牛肉，那应该可能就是一锅煮出来，然后就可以倒那种。油脂比较多一点，吃着略微稍微有点油，然后黑胡椒的味道也比较重，很咸。不过它烤焦了之后，它这个吃着还是比较焦透一点的。给大家一碗海带汤，我干了，你们随意啊。这是另外一款肉，不知道啥肉，是白色的这种，没有腌过的。这几个人怎么吃个烤肉还换着这么钱？怎么了？吃的多呀？现在我们的韩师傅正在做这个铁板鱿鱼。这是韩师傅做的烤鱿鱼，这肉是脆脆的，他家鱿鱼是可以的，口感很弹啊。烤鸡翅，等我一下。他家鸡翅个别部位还没有烤熟，里面的肉是能已经熟了。大家汤里面就是有西葫芦、洋葱，还有一点点牛肉。这是他们家的豆腐汤，它这个汤里其实上的很慢啊。尝尝这个汤怎么样啊？是。这个汤稍微淡一点点，里面有这种牛肉、豆芽、西葫芦。如果女同事结婚的话，会考虑到她后面有小孩子。这个汤里面料比较多，不太能吃的就喝那个海带汤就好了。豆腐汤，但是它这个不给勺啊，这个豆腐汤是辣的豆腐汤，汤是比较稀的那种，还有豆腐，对吧？就是那种老豆腐，爱吃辣的就可以喝这个辣汤。再搞点这个是猪舌，前面一直以为牛舌呢，它混迹在牛的一群中，是野蛙牛肉。现在有请老段给我们来炒鱿鱼，迟早把老段给炒了。这个是他们家的泡菜饼啊，这个饼不好吃，这个是海鲜饼，海鲜饼要好吃一点点。它这泡菜饼里面没有泡菜，而且吃着那个口感还黏，就拿了这个南瓜粥，这是第3碗。这个是他们家的蒸蛋。你说的5个小时是烤肉还是？烤肉，来尝一口，它是那种巴西烤肉。把老段叫上，让他给我们烤。我也这么想的。这个是又烤好的这个鱿鱼啊，哇塞！你可以立马来吃烤。这每一口都脆脆的。这个真的不加调料也挺好吃。对啊，用这个我解腻。再来个这个海带汤就差不多了。海带，这个汤还是非常好喝的。现在我们已经吃的差不多了。他这家店55块钱，说实话，性价比还是非常高的，有很多种牛肉可以上吃，但是饮料比较少。但这家店的话是新开的一家店，今年8月刚开的吧。它里面的那个透风也比较好，然后外面的话还有这种像露营似的，它这个环境挺不错，我是比较喜欢的。其他的种类的话，像泡菜饼啥的这种小吃也稍微有一点点。如果说你花人家80多的话，其实也不会特别亏，就差个几十块钱吧。也不排队。不排队的话就一直畅吃。这家店就是不排队，然后你可以一直吃嘛。像我们它那个上面写的100分钟嘛。对，它上面写的100分钟嘛，然后我们从12点一直吃到现在2点多了，就是它也不会赶啊，也不会干啥的，就是你想坐在这，只要吃慢慢吃都无所谓，这也是比较友好的。而且这种菜都是自取的嘛，就是你想吃什么你自己取。还有鱿鱼，鱿鱼的话也吃的挺不错的，就总体来说，值这个性价比，就80多块钱吃着还蛮好的，我们感觉会比迪饮要好一点。只要它不改规则，就是一直没人排队可以一直吃的话，对，就是挑不是饭点过来，然后3、5个人一边坐着聊天一边吃。但不知道这个视频出来之后，这家店会不会排队？如果排队的话，就可能只能吃100分钟了，就它可能会有这个限时。如果不排队的话，就不会有这个赶人的这个情况。反正我只推荐静安这一家店，因为闵行那家店，我觉得
可能环境通风不是特别好。静安这家店我非常喜欢啊，如果你们要来的话，就来静安这家店就可以了。那以上视频就本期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喜欢这期视频，小伙伴记得点赞关注我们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拜。拜拜。